老师好，亲爱的超马家人以及关心我的俊男美女们，大家好！又到了开心的时刻了，抽七七卡的时间。今天所抽到的四张卡，在这里，等等，太阳卡的部分与人分享，透过不断的与人分享以及实修实证的过程，你未来灵命的出路将会越来越有把握。太阳圣德导师，这里抽到了这张卡，就是要告诉自己要加强与人分享，因为分享力道最近有比较弱了一点，唯有透过不断的分享，为了利益众生而实现而分享，来帮助天地收缘，天地就会感受到你的真心，这份发心及奉献的心力将会让你自己因而达到祥和自在的大圆满境界。修行不光是为了自己，更是为了利益众生，其他的众生，而自己所该担负代天宣化的重责大任也不要忘记，因为自己的提升而有机会去分享展现给世人看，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在这一段时间来讲，跟之前的力道有比较弱了一点，所以抽到这张卡，天地的一个指点，非常开心。第二张，尊重因果。尊重因果，遇到状况时要学会循循善诱，而不是去替他人受苦。当循循善诱还是无法帮助到他人时，就要懂得放下，尊重因果，不要再逞能。太阳圣德导师，抽到这一张卡真的是感受良多，因为习性当中很容易勉强别人，就容易介入因果。而且如果对方没有因为我们的好心而有所行动，自己又会在那里放不下，所以要懂得如何尊重因果，也就是循循善诱之外，一定要懂得放下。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生命的抉择，一切都是逻辑观念的问题。透过大彻大悟，带智慧渊博，能像天那么高，像地那么深，再来谈大道理还来得及。千万不要因为自己认为自己已经领悟了一些道理，就开始高谈阔论，这样反而会误导众生，不但落入别人的因果，同时又给自己制造更多的因果。这个观念真的是非常的重要，感恩今天抽到这张卡所给予的提示。第三张卡，富有卡的部分，顾好起心动念，心态很重要，差那一点是天堂还是地狱立刻显现。把自己修好，你的高度和宽度就具足了，自己修不好，在红尘里打转什么都不是。太阳圣德导师，感恩导师，这张卡要顾好自己的起心动念，因为心念是最重要的。有时候是要看自己的起心动念，你有心后面怎么走真的不知道，但有天地的祝福，废铁都能变成金。唯有与天地共振，跟导师相应，不要再做其他错误的奢求。这就是今天所抽到这张卡给予的提示，非常的感恩。第四张卡，德香卡，抽到的是心量要宽大。女性要豁达大度确实比较困难，斤斤计较或钻牛角尖者居多。既然决定延续幸福的婚姻，就要圆满人生，成圣成贤，心量就必须要尽可能地扩大宽宏，犹如大海纳川百川一般。太阳圣德导师，同样虽然是
女性的角度，男人也是一样，一定要心量要宽阔。所以这张卡所提示的就是生活境当中是否有一些斤斤计较的事情，钻牛角尖的事情。所以抽到这张卡也就是说不要再钻牛角尖，很多事情就是自己做自己的，与他人竞争比较，这也是一个习性的盲点。非常感恩今天所抽到的四张卡，也非常感恩大家的聆听。接下来还是跟大家邀约即将在10月28号台南场的爱与感恩惊喜分享会，在台南永康区南台街一号的南科大文宾馆音乐厅，下午2点至5点，有许多的超马家人精彩的分享生命的故事，以及天地的爱的视线。另外我们即将在12月22号、23号太阳盛德导师冬季世界巡回演讲，因为爱是幸福美满随之到来的讲座，以及实修实练的课程，在林口体育馆15000人的盛会，也特别邀约有爱心及善良的人共襄盛举，感受天地的爱，祝福大家。